那你们对于什么字有特别的喜好吗？拼字很难写，写注音喽。我喜欢那种就是直接是一个词，所以我其实很想要叫我妈帮我改，就我什么的。真的，好难啊！我脑包出镜，那应该我们回来。好，我的都是心哎，我一个是微心，微心就是微心吗？对，就是不是我现在认为只跟从自己的内心去做。邀请到秃顶少爷，自我介绍一下。大家好，我咖啡熊郭子郭，观众已经女性要观众三十要归哦。大家好，大木曼玉。我们今天是请你们来当智囊团的，因为我们四个月了，即将要出生了，也没有到那么即将。但我现在有一个很大很大的烦恼，就是我老婆每天都在问我说，恭喜的名字要叫什么？因为我们请老师算了，可是我们一直迟迟取不出来，所以今天就想要请你们智囊团来帮我们想一点办法。那我们在这之前先问你们一些基本的问题。好，请问你们大家三位的名字的由来，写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我是算命改过的，我本来是我爸跟我妈自己翻字典取的，然后叫倩怡，然后老师就说倩怡呢，就感觉是这样，倩就不太好。我是我老爸看书算笔画的，我本名其实是画，就一个木。因为我的名字呢，铁口直断，不能凑出这个女生的幸运的神秘数字三十一画。停，为什么女生幸运数字三十一画？我爸看书说的，女生幸运是三十一画。神秘的三十一画。对，所以他本来在想说用什么字好了，华好了，不然加一个木，因为孤画。所以呢，他们从小到大都只有叫我郭华，就是二声，为了避免我的话多，但没想到我的话是还是避免不了，还是蛮多的。哦，没有郭，你是左腹右翼，郭的旁边啊，你要用一个翼啊，左腹右翼。哦，是这样子的、哦。对，耳朵的话，右边的翼，耳朵在左边是腹，这样。铁口直断哎，詹老师这样。真的，名字拿来，我帮你看看。我今天剪开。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十七十八十九二十三十二十五二十六二十七二十八二十九二十。三十。这两画。二三四五六七。那我问哦，那你们对于什么字有特别的喜好吗？我啦，很喜欢那个木，但是那个字确定是没有办法用，老师都不行。你们有这种字吗？龙跟凤，龙猫来，龙猫来是郭龙跟郭凤，拼字很难写，写注音喽。因为我觉得就是想要让他们成为人中蛟龙，好传统，人中凤凰。那为什么叫凤凰？叫希望他可以既成为人中蛟龙，又成为浴火凤凰。因为人中蛟龙是人群之中最独特的，浴火凤凰是他遇到困难之后有能够再生的能力。所以可以讲的太对了。Yeah. 我喜欢那种就是直接是一个词，以前人家叫夏天音乐啊，对啊，我觉得很好听。所以我其实很想要叫我妈帮我改，就温暖或什么温馨温馨，真的。真的，我有个朋友叫温馨哎，他对他名字火大，为什么？大家都觉得他是一个温馨人，但他其实蛮尖酸刻薄，这样子大的，就是大家都会先入为主，觉得他人是最好的。那我们找温馨朋友去厕所，叫温馨帮我买东西，可温馨就说老娘不屑你，有这种人？温馨就觉得我就是很冷酷。曼玉有吗？没有哎、欸，他有说他比较喜欢孩子，真的、啊？我是绝对不要小孩子。我喜欢奇怪一点，我家的猫叫 OK。 这只是基本问答啦，我们现在要进入正题了。因为要帮儿子取名，所以女儿的名字也同时要一起考虑到。原本我们想说应该要先取恭喜的名字，但是因为恭喜实在太苦恼，又加上我们昨天刚拿到未来女儿的名字，我们觉得女儿的名字应该是比较简单，就想说先让大家暖身一下。对，暖身要暖很久这样。女儿是由狼生出来，所以她会跟狼姓，她会姓徐。上面那两个有记号的啊，就是儿子女儿可以共用。我们会希望那个字要好看，
音读起来要好听，念起来要顺口，要好念啊。你知道有些字就是各两个声吧，两个三声啦。哦，对，三声就会很难念，好平仄。帮那个做完答，我们来一二三亮牌。帮那个做完答，他现在叫那个是吗？没有名字啊。来，我们同步开始先分享。我很喜欢多这个字，因为想说以后可以叫什么多多，什么都很可爱。薛多西，而且多西又多健康。多西多健康，而且西这个字我也蛮喜欢，就这两个字。然后第二个喜欢是如谦，改是少奇，因为少奇有一种中性的感觉，然后这个奇，不喜欢这个谦呐、啊。我这个人就那种小明思考，因为他以后长大，大家都会叫他一些好叫的，谦谦啊、小谦啊，就蛮可爱的。多多，那旁边那个就是要小心的多余。对，那里有一个锅锅啊，锅锅，对对对，不要太多余，然后多维就高维，然后多心的话想太多。我觉得你很棒，这个也太优秀。陈奇，因为陈奇就是我一个前任，他也叫陈奇，而且他过得非常好。哦，他念政大，然后去英国读书硕士，然后现在不可以讲吗？现在在某个厉害的外商公司，所以我觉得叫陈奇会平步青云，请参考。然后第二个善杰呢，是我比较私心啊，因为如果我自己有小孩，我会希望他很善良，然后又是敏捷聪慧这样子，因为我看过蛮多我朋友的小孩。他们可能很聪明，但是他们没有很善良。这个小孩可以这样讲，我可以理解啦。对，就这种感觉，他会希望是你真的善良，因为我觉得善良是一个很难得的天赋啊，并不是每个小孩生下来都是善良的，人性本善或人性本好太多了，理解善良了。因为这善良也是包含孝顺，就是对自己的妈妈好。那为什么是姐？他肯定讲的比姐还高。妍希是人家韩剧女主角，是叫妍希。那有不要的吗？不要的第一个薛心少，没什么心思，感觉很粗心。然后第二个薛慈善，听着就爽。然后第二个是薛衣朵，是他太喜欢买衣。好，我的都是心哎、欸，我一个是唯心、善心、凡心。唯心就是唯心吗？对，就是认为，就是那个只跟从自己的内心，然后善心、凡心，就是平平凡凡的，可是可以过得很顺遂的感觉，然后笔画又很简单。但叫善心会不会局限他？就是他可能跟那个温馨一样，可能有人家捐发票，可是他都不想捐。我就是因为这样，就把善心打叉。真的？我那时候想用善心，我怕他被请。有时候可能会被老师酸说，对啊，他好像自己压名字号，对，我不想让他太有压力。善熙也不错啊，善熙就是也是一个韩剧女主角，想到女主角名字就知道漂亮。昨天收到这张纸之后，看了一下，我说好韩系的名字哦。今天你想想看，薛善熙，他就爱这个名字。但是呢，不用这么着急，因为我们有两个小孩，两个小孩必须看起来像兄妹，所以这个名字呢，我觉得是非常的难。这也是为什么我们会提前把贵叔叔的女儿先一起取，对，就是想说我们要一起想。所以我决定把这难题留给你们，来，是男团，叫这次姓宝。哎，那你们会想要单名吗？任何想法都欢迎提。哦，我觉得这个热烈程度跟刚刚差很多。好难啊！好，先不要公布哦。在这之前，亲生妈妈，我要先说，这是当值为什么让我这么痛苦？我这里就列出了诸多让我很痛苦的字，例如说子宫，反过来叫公子，黄公子，公系列，公理、公饼，对，还有公寓、公维、拜公维。宫村先生的宫村，然后还有龙里，我们班想到叫龙里，龙里，对，就是它里面好多字念起来不太顺，因为里面字都可以用，原本还想说那就用一样的字，公公千万不能用，公公，对我们很痛苦，那就来看看智能团答案喽，来温先来，我挑男生的名字，一律就是我觉得看起来这个字是帅哥，嗯，第一个叫黄子成，看这个名字我就是会觉得他是蛮帅的，对吗？我看这个名字感觉他很 colorful， 哦，想不出什么不好的错。而且他就有种中性的感觉，然后再就是黄佑和，但这个佑不知道是不是被佑胜影响，又林又佳，就觉得这佑还蛮帅的。然后第三个就是单名黄墨，感觉蛮帅，对，算帅的。再来就是一些我觉得不怕有这些人的名字怎么办呢？第一个黄春红，就是感觉比较 little bit 的个性，对。然后第二个洛威，我是觉得很像那种言情小说的渣男，渣男就是这样。然后第三个是手里，是觉得他讲话可能会太无聊，比较严肃。没这样，没这样，我觉得我们确实没有想要用那个字。但是没有前任的名字吗？没有，第一个是宫村，就觉得有这个名字蛮帅的。他喜欢上日本，黄品和就觉得
酷吧？哎、欸，我觉得你对这个男生名字没感情，对啊，對啊，就是品味很温和啦，就不会太突出啊，温温和和的人、嗯，因为男生不希望他太出风头嘛，希望他就是当一个和平的人这样。右威的话，我也是觉得有一个右很帅，然后又很威风这样，黄右威就蛮好听的。那、啊、不行的话呢，有黄玉红，听起来像黄绿红，你一直在被呛爆，玉红感，玉红感。王落寞，感觉就很落寞。老师就说：“谁要跟落寞一组啊？”老师，你听他的名字，不觉得他应该是自己一组？落寞。再来就是黄冠平，因为太多口了。你在一太多话讲多一点。Too much。还有黄玉，黄玉和家庭很和谐的名字。第一位是黄立龙，没有什么运，只是觉得好像很酷。不能的话就是手工，就好像会被取壁虎，对 对, 對，像壁虎一样绰号。然后跟温一样是手礼，刚刚的概念，如果他没有手礼貌的话，好像就会被大家刁。一样那个逻辑。等一下，还有第三题。那第三题，这两个小孩因为姓氏不同，然后我们希望他们两个是要有兄妹感。因为这种方法并不是说一定要同个字啊，有个共通点。苦恼到出境，那应该我们回来了。好开心又把难题甩过的感觉。OK， 你又要先公布你的还是看大家的？你觉得呢？我觉得看大家的行好。好啊好啊，那我们从半月先。一个叫做多若，一个叫多西，日文的。多若。一个是玉和，一个是春扇。春扇蛮多，感觉也挺好。春扇很可爱，这个真的有可爱。是有思考的。有，这个有。我是一个社区耶，合在一起。有前任吗？没有，没有。哥哥可以叫黄佑礼，然后妹妹叫黄佑熙。就是都有佑这个字，我真的蛮喜欢礼这个字的，因为它不是礼貌礼，它是有水部。西我也蛮喜欢的。再来是黄多品跟黄多善，这就是比较好懂的啦，就是它很多的不同的品德。它叫很多嘴巴吗？这才可以。然后这是黄席威跟黄席杰，我觉得中间名是席还蛮帅，然后威跟杰都是蛮好听的男生女生名字。很适合当兄妹，认真取哦。我第一个是把右放在中间，跟你取的超像的，真的有重复一个右喜，因为我名字更叫右喜耶，很可爱。然后第二个呢，就是比较互补，哥哥是黄多手，妹妹是薛多钱这样。有进来，然后又有个手钱，就是个开源结构的感觉。然后再来第三个是也是席放中间耶，因为我觉得席放中间很帅。然后荣感觉是帅哥，席荣又有点女性化名、嗯。然后妹妹是席山，嗯，蛮适合的耶。那我这写的我很无聊哎。因为我真的是不知道怎么取，所以我就真的是随便取。共用字能选的不多，黄荣熙跟薛荣熙念起来是一样的，然后或者是黄多成跟薛多成，然后春玉跟春雨，就是一个创意的概念。真的是有你们的帮助，我觉得他回去会更愿意的去想。真的吗？真的，因为他之前很抗拒，因为你知道像我说的黄公子、黄子公、黄公威、黄公玉，这就让他不想。一想到困难，你就会不想要前行。有你们帮他一个转念，我觉得他回去会愿意。想着你们的创意，创意才会引发各种想法。因为之前只有我的时候，我真的是变不出这些花来。然后有时候我也很难说服我自己，就是不要去想那种谐音的字，就很难，真的很难。要看到那张，你就想要。既定印象，你越看越加深那个概念的时候，你就会越难以去从里面挑名字。但有你们今天有新的解释，我觉得很棒。而且你今天有新的想法。对，我今天有新的想法，这些是我之前根本弄不出来的东西，所以就是因为你们在，才会想出来。就是欢迎大家，如果看完这些影片啊，你们有你们的想法，可以留言跟我们说，或许我们也会采纳。因为毕竟小孩出生还有一阵子的时间，我们还有时间慢慢想，但至少愿意想，要面对啊。好了，今天还是非常谢谢你们一起来，然后给我们这样子的帮助。智囊团都留下，哎、欸，大家记得去追踪他们的频道哦。今天要破十，破多少？十万。要从下面的学。哎、哦，他、欸、都是姓龚哦，我姓黄。那恭喜这名字是哪来的？这是一个小名。